大家好，我是庄老师。现在很多人都会有咳的情况，或者总是感觉喉咙里痰多。我教大家做一套排痰拍打操。第一个动作，拍天突。天突在我们两条锁骨这里，两条锁骨的中点，这里有个窝。那么我们用经络拍的侧面，轻拍天突穴的位置。每次拍打3到5分钟，用拍子的感觉非常好，因为拍子拍在身上是不会感觉痛的。好，就这样拍打天突3到5分钟。第二个，拍云门中府。我们一手叉腰，这里是锁骨，锁骨上面会有个窝，窝的中点是云门，也要往下量1寸，也就是一个拇指的距离，就是1寸，就是中府了。我们用拍子，这个拍子的头，这么一拍就可以很好的疏通到云门中府。好，我们就力度适中的拍打，左右的云门中府也是拍打3到5分钟，最好能拍打到这里有微微发热的感觉。我们也可以用2个经络拍，这样左右交替的拍打云门中府，这样会更方便。拍打3到5分钟。第三个，拍膻中。膻中在我们两乳头连线的中点一个区域就可以了。我们用经络拍这一面，轻拍膻中穴，也是拍打3到5分钟。第四个，拍肺腧。肺腧在我们后背，位于第3胸椎棘突下，正中线旁开1.5寸，我们找到大概的位置就可以了。我们用2个经络拍放在肺腧穴的区域拍打，我们只认区域，不需要刻意的记穴位。肺腧穴的区域大概就在这个位置，然后我们力度适中的拍打，拍打3到5分钟，最好能拍打到肺腧穴区域有微微发热的感觉。如果你经常动不动就有咳，或者总是感觉自己有很多痰，就一定坚持做这套操。坚持做一段时间，肺部这个区域强壮了，咳的问题自然就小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庄老师。今天说说肺部的日常调养。肺是娇嫩的脏腑，大家要多养肺。中医有句话：春养肝，夏养心，秋养肺，冬养肾。其实现在很多人因为生活环境、缺乏运动等等原因，我们的肺都是偏弱的。不管春夏秋冬，都要坚持养肺。肺气和我们的抵抗力是有直接联系的。下面我教大家几种简单易于操作的养肺小方法，效果也非常好。最重要的是要坚持。1. 多喝温开水，解肺燥。肺为焦脏，很怕燥，所以要多喝水，补充肺部和呼吸道的湿润度，维护肺部的健康。还可以做一个小动作，把水分吸入呼吸道。动作很简单，在杯中装大半杯的开水，然后用鼻子吸，早晚各1次，每次5到10分钟。2. 拍打养肺法。首先用左手拍打右胸，再用右手拍打左胸，先上后下。
大家好，我是庄老师。大鱼际是肺经上的穴位，属火。我们常常说肺热、五心烦热、咽喉不舒服等等这些情况，我们都可以绞大鱼际。它与呼吸器官关系密切。首先绞到大鱼际，大鱼际呢就是在这个位置。好，找到位置，我们用刮痧板连续刮50下。刮的方向是从根部往拇指的方向刮，就这样左右大鱼际各刮50下。如果有些人不喜欢刮，也可以直接用双手相互对搓，就这样子快速的对搓，就这样直到搓热为主，大概搓100下就会感觉到发热了。坚持做，促进血液循环，强化身体新陈代谢，对防治感冒大有益处，而且对咽痛、打喷嚏、流清涕、鼻塞等情况也有很好的缓解作用。好，本次内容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支持，谢谢大家。